欢迎收看《大户史记》，今天用鸡块和西红柿搭配一道美食。首先将西红柿切两半，然后切小块。干辣椒切碎，大蒜切成片，生姜切小片，鸡块放水中焯水一遍，放点料酒，大火煮开，煮出里面的血沫。煮至变色，装盘待用。起锅烧油，油热后放入鸡块翻炒。用中大火把鸡块炒香，加入一点料酒，放入姜蒜、干辣椒和香叶翻炒。炒出香味，倒入一点老抽上色，一勺白糖，翻炒上色。炒至上色后，加入开水煮开，水开后盖上盖子焖煮15分钟左右，开盖大火收下汤汁，加入西红柿翻炒至断生，加入一点蚝油，翻炒均匀即可出锅装盘。美味的番茄鸡块就做好了，吃起来解馋下饭，肉香汤鲜，喜欢就赶紧试试吧。欢迎点赞、转发、评论、加关注哦，感谢您的支持。